有家的情人是出了在纽约的花絮，当中孩子们趁着空档逛起了街，而维娟站在街上自言自语的唱起了歌，直接让店里的小娟震惊的跑了出来看着她。姐姐，你该不会是在自言自语吧？구경하면서노래를부르고있었어요근데소연이가놀라가지고나왔어요아니에요여기서이렇게갔는데언니가 갑자기나온거예요언니대화언니혼잣말해너무놀랐어너무놀랐어진짜何雨琦也分享了在舞台上音乐趴听不到哪位男的声音，偶尔会把耳机摘下来暂时挂着。这时候只要 mini 开始唱高音，就可以精准的找到自己的耳机呢。저는원래안겨왜냐면팀이아무도안들리니까여기사람들을그목소리항상 mini 씨가할때여기있었네有家的真的哥哥都身怀绝技，这样的孩子又才能够不爱呢？I am a queen car, you wanna be the queen car.